不知不觉，星星的这些崽呢，已经20多天了，已经全部会爬了。其中最大的这只长腿乳白啊，都已经学会站立走了。过来过来！啊，果然腿长就是有优势啊。它已经是走得非常的好了，但是其他的几只啊，好像还不太会。所以呢，今天下午就是要教这几只小猫咪站起来走，顺便也是帮妈妈带带崽。一会儿啊，咱们再给它喂个奶。嘿，小艾椒，又有一个聪明的小朋友也向我们爬过来啦！过来过来，小朋友，来，小朋友。有一些智商不高的痴呆儿啊，这个就很明显。你看这一只啊，傻傻愣的站在原地不动。所谓痴呆儿啊，就是你从他这个眼神啊，就能看出来他不太聪明的样子。不过桃子的这些崽可以理解，毕竟是比星星的崽小5天的。最后呢，再给它们喂点奶，吃饱之后就都睡着了。这是正常猫的睡觉姿势，这是痴呆儿的睡觉姿势。看这样睡脖子不会痛的吗？还有这种脸贴在地上睡的。嘿嘿，谁叫你这样睡觉的啊？头都睡扁了，嘿。